从七日下午开始，中国福建省平潭县外海出现了多艘中方军舰以及三架军方的直升机，让人怀疑这是不是解放军方面又要针对我国总统蔡英文的访美行程发起威胁性的军事演习。果然不久后，在八日上午，解放军东部战区的官方微博证实了这项消息。自八日至十日，解放军将组织环台岛战备警巡以及联合利剑演习，中方更是直接挑明，这波行动就是针对台独势力发出的严正警告，甚至理直气壮的声明，这场军演是捍卫国家主权和领土完整的必要行动。在解放军东部战区发布这项消息后，中国的军舰也立即从平潭出发，准备对台展开一系列的军事威胁。面对中国的这番举动，我国国军也早有准备。我在出国的这段期间，我们的国安团队都保持关切哦，那而且都密切的关注这个情势哦，那我们所做的一切都是要务必能够确保我们海上的船只能够安全的航行哦，也防止中国在我们领海上进行干扰的行为。我国国防部也在稍早声明，国军已运用联合勤监侦措施，密切掌握区域周边情势，并将持续保持高度警觉，尽其所能捍卫国家安全。华语新闻施佩萱综合报道。请订阅、按赞、分享华语新闻 YouTube 频道，并开启小铃铛，及时掌握全球时事与最新趋势。